在基隆市议会议长童子伟和基隆市卫生局长张贤正和市议员张耿辉以及吴华家见证下，基隆市八家长照出院准备友善医院和慈济基金会副执行长刘继宇以及长照推展中心副院长庄淑婷共同举行辅具服务合作意向书签订，未来有长辈出院后衔接长照有辅具的需求，都可以向慈济免费申请环保生活辅具使用。基隆市政府特别有心啊，其实140几个辅具据点里面第一个要签这个辅具这个意向书的是基隆市政府啊。所以市长如果说是很积极的话，或者我市政团队是很积极的话，那真的受益的是这些这个市的一些市民啊。但我们很希望说基隆市政府将来如果还有什么一些活动包括我们很多活动现在跟一些民间的 NGO 或者是民间的文艺社交团体呢来办很多活动在金字塔里面。那上人一直认为说这个金字塔的主人不是我们自己的，是所有的基隆市民都是基隆金字塔的主人啊。原先基隆市就有辅具资源中心提供环保生活辅具免费借用服务，而慈济基金会接续也加入这项服务，利用慈济志工以及群众的力量，将能更有效改善亟待解决的辅具使用需求问题，让议长童子伟和基隆市卫生局长张贤正都非常感谢和肯定。感谢慈济总是走在最前面，总是走在第一位，感谢你们永远都在。今天有许多各级医院的代表都在这里，我也要利用这个机会感谢我们所有辛苦的医疗人员们。我们还需要更多所有人的携手，建立更灵活、资源共享、共融的长照资源体系。在这个里，我们代表基隆市议会，感谢大家的付出。我们一定也支持长照系统的完善与扁平化的管理改革。佛心为己心。以施治为己治，是上人常常说的，点滴行善的付出都将撑起社会的善。想谢谢我们慈济预备好了，我们慈济结合了非常多市民的爱心，然后有不管是捐赠或者是使用过的二手的辅具，但是也都还是品质很好的，可以让我们的这些出院的很快就要接上去的那过去可能是我们透过市民朋友或慈济的师兄师姐连接，今天以后我们医院这些医务人员就会帮忙在有需求的时候在出院前就做好衔接。本市八家长照出院准备友善医院，包括卫福部基隆医院、基隆长庚医院、基隆市立医院、三军总医院、基隆分院、台湾矿工医院、阳基医院、南光医院以及维德医院。而出院准备衔接长照服务计划是由医院的出院准备人员协助，在住院病人出院3天前完成长照失能评估，让出院后取得长照服务的时间从原本是4到21天缩短到1到7天，大大减少民众等待的时间。而环保生活辅具免费借用就是计划里面的一项重要服务，甚至有些民众出院当天就可以使用交通接送以及爬梯机协助返家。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